炸收是川菜烹饪中方法的一种。炸收是指将经过清炸的半成品入锅，加入适量的汤水和调味品，用中火或小火慢烧至汤汁收干，原料回软入味时出锅晾凉成菜的一种方式。它的特点是色泽油润红亮，质地松软，干香化渣，利口不顶牙，味道多样。在原料的选择上，我们多以豆制品和菌类，如豆腐干、豆筋、香菇、平菇等。如果要选用荤料的话，我们一般选用细腻的禽类、畜类、鱼类等原料，如鸡肉、鸭肉、牛筋瘦肉、猪瘦肉、鲫鱼、草鱼、带鱼等。它的制作要点是，原料需要适当的切成块、条、丝，且因炸制过程中会收缩，所以需要切的稍微粗大一些。荤料需要烟味儿，素料则不需要烟味儿。炸制时油温需要适中，一般素料一次炸成，荤料需要2次炸制。收汁时火力应适中，需不断的翻动原料以防止粘锅，并且根据原料的不同调整收汁时间。它的代表菜品是五香牛肉干、芝麻肉丝、葱酥鲫鱼、糖醋排骨、麻辣兔丁等。值得注意的是，炸收菜肴出锅晾凉后，若咸味不够，可以补味儿；若需保存，需要用保鲜膜附松好，放入冰箱冷藏，避免与空气接触而发黑。